你敢动手，休怪我们不顾同胞之情。跟那还讲什么同胞之情？他为虎虎妖就是跟妖师作对，一起上！等等，大家先别激动，此时还是等统帅他们来定夺吧。先杀了他再说，不能让他跑了。对，不能让他跑了。住手！各位不要冲动。白狐现在已经没有任何法力了。 何必如此干戈相向？我知道你们平时跟虎子的关系匪浅，但也不能因此徇私枉法呀。这一路走来，虎子的为人怎样，大家都知道。有事好好说话，切勿冲动。这当中一定有什么误会。你们这是为虎作伥。先祖之前早有明示，虎妖现世危害人间，一定要将其铲除。白虎现在没有任何的杀伤力，而且他也从来没有伤害过你们任何一个人，何必要这样赶尽杀绝？ 如果各位一定要一意孤行的话，别怪我手下无情。你们这是违抗先祖的指示。没想到这话竟出自统帅之口。即便白虎没有法力，也应该偿还过去的罪孽。居然还苟活在世上！娘，别怕。先祖。 白虎是虎子的娘，还望三思。今天白虎必须被拿下。先坐小玄，这件事情你别插手。拿下他！啊啊、虎子，虎子，青桐。 每逢白虎降世，世间就会受到无穷的灾祸。五百年前，他残杀无数妖师；五百年后他的出现，同样会给大陆带来巨大的损失。大掌柜，虎子他们怎么样了？你服下丹药，应该快苏醒了。这白虎虽是妖兽，但毕竟是虎子的母亲，咱们得想办法阻止才行。见机行事。 我知道，你们当中有人跟白虎之子感情深厚，但现在大局当前，不能感情用事。你们丝毫的动情，丝毫的动摇，都会毁掉一个家庭，毁灭一座城池，甚至毁掉一个国度。既然你们都站在这儿，就要背负起拯救苍生的使命。这一点，你们时时刻刻都不能忘记。杀白虎，祭英灵！杀白虎，祭英灵！ 真的是虎子的娘。嗯，之前在伏龙都城，我也派人抓过白虎。他虽然是妖，但是从来没有伤害过任何人。哎，虎子怎么还不来、啊？点火。是。你们谁敢动他？ 先祖，毕竟白虎是虎子的母亲，而且虎子之前除妖邪、救百姓，做了不少善事，还请先祖手下留情。虎子生性善良，他和他娘从未伤过人，你这是滥杀无辜。先祖，你说白虎祸乱人间、残害苍生，但都是你的一面之词，无以为证。你不能这么残忍的杀死白虎。愚蠢小儿，无知至极。 你敢质疑先祖，不配做三军统帅。想当初你召集各国妖师来到巅峰谷，现在为了虎妖求情，真是可笑。他本就和那虎妖之子有暧昧之情，如今先祖复活，即可统领三军。我们不需要寻请管法之人做我们的统领。金刚诀是斩杀妖帝的法器，你不配拥有它。妖就是妖，我今天必杀白虎。先祖。 那白虎法力尽失，想要处置他也不急于一时。现在紧要之事应该是找到妖帝心脏才对啊！是啊，千祖，我的兄弟是我们并肩作战的好兄弟，给他们母子一些相处的时间，处置的事情再稍微等一等吧。你们竟为了虎妖之子欺祖忘宗、呃呃呃，真是人心不古，让我失望至极。当年我看着他斩杀我的亲人和朋友，只要我有一口气在。 我便要杀他，以祭先烈之灵。杀白虎，祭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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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灵。想杀我娘，行过我家。你们看到了吗？狐妖之子，妖性未除。 你们还为他求情？我看今天谁敢拦我，休怪我手下无情。 先祖，先祖，虎子是我的朋友，我恳请你放过他。你是奇门宗的后人，他是虎妖之子，你怎能与妖邪为伍？虎妖之子，这个声音从来没有断过。从前就有很多人想杀他，驱逐他。 但虎子从来没有伤害过任何人，他一直是赤胆忠心保护百姓。他这样的人，怎么能够被一个简单的虎妖之子所定义呢？我知道你真心把他当朋友，但终究人妖殊途，你们从相识的那一刻起便是错的。 这辈子我最不后悔的事情，就是和虎子做朋友。你是奇门宗的后人，你若想要拯救苍生，必须与妖为敌，两者不可兼得。先祖，我这次过来请示你，是出于敬您之心，但现在看来，没这个必要了。你现在的身体，撑不过数日。若你坚持与他为伍， 我便不会再护你，我会将你从奇门宗除名、嗯。先祖，在遇到虎子之前，我的名字和身份都属于奇门宗。但这一路走来，是虎子改变了我，是他救了我数次，也是他。 把我从枷锁中解放了出来，让我成为了真正的七小玄。所以，即使是被逐出宗门，我也不会辜负他。 过一日啊，小轩，小轩，胡子不见了。什么？他去哪儿了？问了所有人都没看见，亲眼看到娘亲死在自己的面前。 他肯定接受不了这个现实，走，去找他。 虎子，虎子，虎子，小轩，找到了吗？没有，你们呢？也没找到。去那边找找。走。虎子，虎子，虎子。 thank <laughs> you 哎，我这思想有反应，应该就是这里。那边有个洞口，我们去看一看。嗯。出、哎哎、自两力，怎么没有了？我的也没了，不应该啊，应该是这附近没错。刚刚明明有反应。 都已经到这里了，再往前走走看。答应你的事我已经做到，我的事你也别忘了。什么时候把我主人还给我？等我出巅峰谷再说。你言而无信！别妨碍我完成最后一步，否则我连你一块儿杀。 前面金梅<玫>，你到底是谁？处心积虑的谋划这一切。 你俩居然是一伙的！我们早该想到的。从登岛那一刻开始，这一切都是他们的阴谋和圈套。一梅，今天你逃不了了，我一定会杀了你，替苗苗报仇。西门苗苗如果泉下有知，你对她用情如此之深，应该会感动吧？那今日就送你去见他，也好解你的相思之苦。那到底是不是姬家的线索？看起来跟之前判若两人，该不会是妖吧？ 管他是人是妖，打就完了。你们两人联手究竟是为了什么？为什么要这么对小轩？有时候真相往往是残酷的，人还是活在谎言中比较好。谎言再美好也是谎言，真相再残酷也会大白于天下。二战，照顾好小轩，我们分头行动。一梅交给我。我们不是他们的对手，先想办法离开这里。啰里吧嗦的，今日。 どうす 世人无数，你算是最执着的一个，那我就成全你，送你去见他。你醒了，玉琴，你是你是？我是钱，你终于回来了，小泉，虎子。啊 醒了，冰块。你醒了？他对你做什么了、啊？为了救我，牺牲了自己的元神，把身体留给了我。这老妖怪想干嘛呀？他想要我的心脏，他自己成了妖，没了心，只有齐家创生元神的心脏，才能让他再次成为人。做他个梦，死都不让他得逞。一起上！ 绝对不能让他离开电风谷，再次祸害人间。<你>哎哎哎 你们快走，我们不是他的对手，再这样下去，我们都会死在这儿。要走一起走、啊，走啊！上！啊、我是神，犯足我者，都得死。